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实际的例子。如果 n 是自然数，那么求证1的平方加2的平方加到 n 平方会等于6分之 n 乘上 n 加1乘上2n加1。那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式子，也请同学要把这个结果背起来。这个结果后面会用到，会常常用到。好，那怎么证明？依照刚才我们讲的，必须要证明2件事。一个证明如果 n 等于 k 对，则它 n 等于 k 加1可以证明出来它对。第二个，从某一个开始，从某一个开始显然是比较容易的，所以我们就从某一个开始，那它要证明说所有自然数是从1开始，所以我们就要这里就要从1开始。好，那 n 等于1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左边的式子就等于1的平方，没加到 n 平方就是加到 n 是1的平方就好了。那1的平方当然等于1了，当然等于1。那右边呢？右边会等于什么？右边就是6分之n 用1带进去，1然后1加1，然后2乘以1加1。好，那这是2，这是3，2、3、6，刚好约掉，也等于1。好，所以左边等于右边。好，左边等于右边，那表示它原来这个等式会是成立。n 等于1的时候，左边是等于右边的，等式也成立。好，那第二个，我们就要注意到这个若。如果 n 等于 k 的时候成立，好，那我们要去证明说，则 n 等于 k 加1的时候，好，你也会成立。那怎么样知道它有没有成立啊？就是说 n 等于 k 加1，左边的式子做一做也会变成右边。好，那左边的式子其实是什么？就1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一直加到 n 用 k 加1带进去 ，k 加1，好，那平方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说你这个前面有讲过，说你这个如果 dk 个倒下去 ，dk 加1个为什么会倒？是因为 dk 个它有它的倒下来的重量、冲量，这个等等，让你这个 dk 加1才会倒。所以你这边也是一样，你要证明 dk 加1的时候啊，你要想办法用到 n 等于 k 的时候。那 n 等于 k 的时候到底是什么呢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最好就把 n 等于 k 的式子写出来，你才会好用。就是说，假设 n 等于 k 成立什么意思啊？也就是说，这个 n 等于 k 的时候带进去它要对，就是说1的平方加2的平方，一直加到 k 的平方，应该就等于这个用 k 带进去是对的。对吧？好，然后我们说这个要用到它，那怎么用呢？也就是说，这里最好能够出现它。1平方加到 k 加1的平方，有没有1的平方加到 k 平方？有，前面这里有，这里就是它，所以前面这个部分就可以换成它。因为这个前面可以 n 等于 k 的时候，如果对的话，所以这个地方是可以换成它的。所以这个地方要把它换过来，就把它换成我们的6分之 k 加1，2k 加1。好，那后面还有一个什么？还有一个 k 加1的平方，别忘记。好，然后你最后你到底要证明什么呢？好，你最后就是要证明出你会用 k 加1带左边两边都要一样。k 加1带左边已经写出来，写到这里了。那右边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好，右边就是这个要带 k 加1，所以它会长这个样子哦。k 加1，k 加1再加1，还有2倍的 k 加1再加1。好，就是把这个 n 通通换成 k 加1，然后我们这样子就可以写说它等于右边，然后那也成立。好，那就可以写说，有1跟2，及数学归纳法，好，知道。好，从1开始嘛，所以所有的 n 属于 n 原式都对，4会成立。好，那这里是你要证的。好，
要想办法从这里要变到这里，就剩你要这里。所以前面这些都蛮自私的，其实都可以很容易写出来的。然后从这里到这里就是要你证的，那这个证明也不会困难。怎么说呢？好，你发现你最后要有一个什么 k 加1在这里嘛？那你发现这里有 k 加1，这里有没有 k 加1？有啊，那可不可以提出 k 加1？可以啊。它有6分之，那我就也给它一个6分之，那这边上下过分一下，所以你可以提出6分之 k 加1。所以它在这边就可以提出来是6分之 k 加1，对。然后呢，你第一个会剩下什么？这个会不见了，就剩下 k 乘上2k 加1，乘进来就2k 平方加 k。好，这是前面第一项会保留这样。那后面呢，提出6，然后 k 加1拿一个去，那剩下一个 k 加1乘以6，那乘起来就是 6k 加6。这里加上 6k 加上6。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如果没问题的话呢，你就会发现，这个不就是2k 平方加 7k 加6？那这个可不可以分解？好，可以的。写到这里，比较空。6分之 k 加1。好，这个可以分解2k，然后6可以分成3跟2，4k 加3k 刚好是7k， 对吧？所以你会变成 k 加2跟2k 加3。好，那k 加2我把它写到前面，好，再乘 2k 加3，是吧？这就变这样。好，那变这样的话，6分之 k 加1，6分之 k 加1 ，OK 有。那 k 加2可不可以写成 k 加1再加1？当然可以。2k 加3可不可以写成2括号 k 加1再加1？2k 加2再加1也是加3，也可以。所以它可以写成这样。这个就是它这个式子 n 等于 k 加1的时候，所以就可以也成立。就可以也成立。那也成立的话，我们就表示我们用证明的方式证明出 n 如果等于 k 的时候对，那则 k 加1就自然会对。所以你这里一定要注意到，你用若如果，然后这里不要再写若，你写若就打叉了，因为若就不是证明了，只是假设。你永远在假设它对，都没有证明什么东西出来，一定要证明出来。则 n 等于 k 加1的时候会怎么样呢？左边会等于这样，然后发现它也会等于右边的形式，所以它也可以写成这样的形式的。n 等于 k 加1的时候，左右是可以相等的。好，那这样表示它就符合我们的dk 个导 k 加1就会导。那从某一个开始导，那就下去就全部都导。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